菲律宾武装力量总司令就说了，菲方准备啊用军舰进行护航，如果说我们中国还用水炮对待菲律宾舰艇的话，那就被视为是战争行为。不过面对中国的强硬态度啊，菲方这一段时间的闹剧可能暂时会告一段落，但是如果说再发生这种闹剧的时候啊，我们也许会面对着美日菲三方的船队。欢迎来到张斌论评。菲律宾武装部队总司令罗密欧布劳纳将军呢，在西部司令部发表讲话的时候表示说，用这个水炮喷射菲方的海军舰艇啊，那属于战争行为了。这话呀就相当于一种警告式的通牒，言外之意就是下次他们再给仁爱礁强行补给的时候，如果中国动用水炮喷射菲律宾的舰艇的时候，那就是按照战争行为论处。这个呢就是一种典型的人越怂话越硬。罗密欧布劳纳将军呢当然知道他这个话哈，从内到外他都不符合逻辑啊。你说任何一个国家的海上执法部门动用高压水炮进行执法，那都是在合理合法的范畴之内，低烈度的一种手段，根本不可能和战争行为勾搭上什么边。而且菲律宾军队他来警告中国的话，这就纯粹是没事在那挑事，打一个嘴炮而已了。罗密欧布劳纳说这么硬的话呢，一是要说给国内的强硬派，给国内的亲美派啊，说给他们听，反正这话要说的越极端越好，越能表现出啊他们的坚定的决心。第二呢，这就是要说给美国来听了。他之所以违背这个常识，违背逻辑啊，变得这么强硬啊，那背后啊就是美国在那边支持，而且呢有日本这个隐蔽起来的力量。如果说菲律宾真的动用军舰为强行补给仁爱礁护航的话，那么美日他也真有可能就派出类似于像海岸警卫队这样的船只啊，来随行，这种可能性还是比较大的。至少他都有可能是在不远处来进行所谓的助阵啊，这个可能性都是有的。不过最近我们看啊，菲律宾这种接连三次强行补给失败之后啊，估计他的这种补给行动会暂时停这么一下，因为这个时间点过去了，最近搞得这么热闹哈，他如此的高调啊，主要他是盯紧这个东盟峰会前后这个期间，要制造这个舆论上的声势，把中非双方的这种正常的这种争议啊，歪曲成我们中国以强凌弱，从而配合美国对南海地区的介入。因为美国想介入的地区，他总要找一个缘由嘛，啊，他就说你中国欺负菲律宾了啊，造成这个地方的不安全了，这就是他最大的一个理由啊。美国呢，他想介入南海地区来分化东盟，因为他发现现在这个东盟明显是不往他这边站队了嘛，所以他要阻断南海行为准则的通过，把东盟分化开，在东盟里边他唯一的抓手就是菲律宾了。这个事情啊对美国是非常的重要，如果说再不抓住菲律宾，那他在这个地方的落脚点就没了。如果说中国和东盟国家达成南海行为准则，那么美国就被大大的削弱了介入南海的理由。虽然说现在菲律宾可能暂时收手啊，但是我们要看到啊，中非的争议长期存在，双方这种你来我往的较量也是长期的存在，甚至它会在某一个阶段变成一种常态化。那么很大程度上，这实际上也就变成了一个谁啊来去掌握议题主动权和舆论战的问题了。